雨还是到了这一刻，不久就要各奔东西了。哎，刚刚我其实我想告诉你，也许都是我自己在胡思乱想。从今天起，就让小叶我罩着你。你喜欢我吗，玉环？不是朋友的那种喜欢，是不纯洁的那种喜欢。你愿意告诉我吗？好好考试，以后再说。以后有的是机会呢。我等你。我想跟你考同一个城市，我们以后一直做同桌，好吧？真的很想陪伴着你。真喜欢夏天，可夏天也有结束的时候。